这怎么办？他知道我们在家等他，他也应该来个电话呀。可能他身边没有电话，也可能他不想打电话。喂，我是顺姑。我是耿德龙，你和月老在一块吗？对，我和月老在一起。那请月老接一下电话。好，月老，你电话。是月老吗？对，我是月之浩。我是你的线人，我有紧急情况要向你汇报，请你马上回来。什么？好。很紧急啊。好。要快。马上回去。奇怪呀，是我的线人打来的，现在就在家里等。要我马上回去，还有你。为什么偏偏会是这个时候？快，不能再等了，我们快走。这个时候会有什么事啊？见面不就知道了吗？走，我们快走。啊，走，快点。走吧。哎，到了。先生慢点啊。哎，谢谢。先生请。您就是月老先生吧？是我。你是？我是谁就没有必要向二位通报了吧？我受人之托将这个东西交给您，这是我的职责。还有这封信，对不起，告辞了。哎，你thank you.
你最好快点，天亮之前我们必须离开。我知道你在磨蹭什么，你在等人。等人？没有啊。你在等顺姑，还有月之后。你之所以坚持回来取画，你就是想见到他们。只可惜，你我马上就要远走高飞了，你见不到他们。他们现在在连处长手里，而且很可能他们已经不存在了。你说什么？你们对他们两个下手了？这是为什么？他们可是地下共党的嫌疑分子，虽然现在我们还没有确凿的证据，但是你和他们接触的太多也太深了。月之浩之所以把顺姑派到你的身边，就是想拉你入伙。也许是顺姑力不从心，他不能完全的说服你，也可能是因为我还有一点点的能力把你拉拢过来。可是你一直都在犹疑不定。曹海，你有一副软心肠，但是有时又太糊涂。也许正因为如此，我才会喜欢你。你们为什么不能放过他们？即便他们真的是共产党，那他们也不会威胁到我们呢。为了绝对的安全，不能有一丝一毫的破绽，这是我的风格。更重要的是，我要斩断你过去所有的一切，包括你的家庭、你的事业，还有你喜欢的顺姑，不能让你有丝毫的眷恋。我这样可能有一些公私兼顾，但这就是我的风格。好了，咱们走吧。为了让你心服口服，为了你的决心，也为了我们今后的幸福，我已经做出了最大的让步，满足了你各种各样的要求。曹海，我再问你一句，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吧？你以为我会跟你走吗？会的，因为你现在已经别无选择。我要是不跟你走呢？我就会毫不犹豫地干掉你，你知道这是军统的惯例。这何必呢？你远走高飞了，这胡城也变了天。一个曾经爱过你，以后对你也没有任何伤害的人，何必？不，你知道的太多了，这是第一。第二，我不会容忍任何背叛我的人。别动！怎么，你怕了？
这是我最不想看到的结果。我更不想就这样杀了你。你最好不要轻举妄动。来人！是是。来吧，开枪吧！我已经弄明白了，这死也值了。我哪儿也不去，就死在这儿。来吧，开枪啊！啊！如果你不忍心眼睁睁地看着你曾经爱过的人就这么死在你的眼前，我可以转过身去。来吧，开枪吧。慌张的瞎喊什么？不好了，白爷，红城被共军攻下了，怎么办？我们该怎么办呢？白爷，好，看来需要我们的时候到了，赶快通知所有的弟兄到后面仓库马上集合。何主任会给我们安排怎么做的。是，集集集合，哎，都出来集合了啊。情况就是这样的。你说的这些情报非常重要，主播，你马上通报上面。是。啊，那我也去。哎，不用。我们现在要做的，必须尽快找到你父亲隐藏那批军火的地方，保护好他。这批军火，不仅我们一无所知，军统也一无所知。我探问了何娜。何娜也一无所知，难道我父亲真的是想把他永远的隐藏起来，成为一个永远的谜？这不可能，也没这个必要啊。或许他会给我们留下些暗示。暗示？嗯。岳老先生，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问你，就是你怎么一开始就准确地分析出杀害我父亲的凶手是何娜他们，而且指出这背后有一个巨大的阴谋，是不是何娜告诉你的？不是何娜，这个计划非常隐秘，现在看来只有何娜比我们知道得早，我是后来才知道的。
也不是我分析猜出来的。我没有那么神，是有人明确地告诉过我。是谁？你的父亲曹山普，在面对枪口临死之前。我父亲？对，但不是亲口，是亲笔。他本来是想告诉你的，就在你父亲生前的这幅画上。曹先生生前让我保存的，就放在这柜子后面的墙洞里。为了试探何娜，我还故意让她看过，不过她好像也没看出来什么。既然是顺姑保存的，那在何娜看之前，岳老先生自然也是看过的了。啊，当然，我当时也没看出什么破绽。
不过现在看来，军我的秘密已经全清楚了，都是从这个水洞里面运出去的，和那还是有先见之明啊。对了，军火就是用船运到东湖上的，可运到了东湖之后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那条船还静静地停在湖面上，我到那条船上去检查过，没有发现任何东西。没有发现什么东西吗？只有几个装着桐油的桶，还有一些布条和绳子。我想起来了，曹老先生生前让我买了不少桐油，还有细绳子以及桐油，原来是往船上用。油布、桐油，这可都是防水用的呀。防水？哦，我明白了，原来是这么回事啊。把船上的货物包上油布，再用绳子扎紧，然后再浇上几桶熬熟的桐油。对，就地处理，神不知鬼不觉的，这也是最省力最安全的措施啊。怪不得有这样的提款，春来湖上波澜不惊，可真是波澜不惊啊。你们看，你父亲就是从这里把军火运了进来，而何娜又把他从这里运了出去，交给了解放军军部。这洞里没有水啊。这个水洞有个控制水源的机关，何娜运完军火之后，为了防止走漏风声，就把这里的水全部放掉了。我怎么就没有想到呢。啊，跟我走。啊，原来这批军火就放在这儿啊。是啊，这个地方真是人不知鬼不觉呀。这是我们的祖上留下来的。自小我父亲怕我进来玩出危险，就把它封上了，没想到后来居然派上大用场了。哎，月老，你说我父亲他是？你父亲呀，他也是一时糊涂啊，可现在看他也死得其所。如果他能坚守好自己的信念，就是另外一种结果了。为了这批军火，他原打算只是保存下来用于解放事业。你父亲他也是进步商人，可是面对动乱，又加上军统和黑帮的威胁和利诱，他这才改变了主意，想把他交给军统发一笔军火财。后经何娜的多次引导，你父亲没有悔改之意。无奈之下，为了保证军火的安全，何娜才迫不得已让白老七下了黑手。可是我的父亲为何还要将这批军火藏匿的地点用画的形式告诉你们呢？这也是我目前的迷惑之处啊。关于这一点也可以理解，凭我对你父亲的了解，你父亲在危难之际良心发现了自己的所作所为，又在醒悟之初采用这种形式将这批军火保存了下来。可惜呀，他醒悟得太晚了。是啊，虽然我很庆幸我父亲没有成为国人的叛徒，可我毕竟还是……哎，曹海啊，不
不用自责。战争啊，它就是这样，有的人死了，有的人活着，有的死轻如鸿毛，有的死重如泰山。你父亲也算是为解放事业而献身的。那何娜和白老七呢？他们才是仇人呐。月老，能跟我们说说吗？那当然。何娜你们已经知道了，他是我军一名卧底特工啊。从保护军火到杀死国民党要员方旅长，击毙军统连处长，到处死商行潜伏特务以及白老七，他精心策划和设计了一幕幕的战斗画卷呐。白老七也是何娜解决掉的？是啊，他利用留下来的定时炸弹把它放在了潭柘寺的仓库里，然后把白老七和他的部下召集到那里，让他们和仓库一起灰飞烟灭。白爷，我们到了。好，坐吧。是，白爷。八点了，何主任怎么还没有到啊？白爷，白爷，有定时炸弹，真是有定时炸弹！我这还有，还有，我这有啊！坏了，白爷，我上当了，快跑！快跑！是何娜精彩的一笔呀、啊！这你都知道？设计炸死白老七是何娜在给我的信中告诉我的，我不过是描述了一番罢了。多好的一位同志啊！何娜说，顺姑是一位好同志，曹海经过考验，也是一个不可多得的人才。他说我把他留下来，也许对我们的解放事业能建功立业。何娜，看来我是错怪他了。香港是啊，很多事还有他去办，他还得继续潜伏下去。如果组织上需要，他随时转到台湾完成他未尽的事。你们能接纳我吗？我会像何娜那样。曹海，别说了，我们已经接纳你了。间谍三号准备完毕，请求起飞。同意起飞。准备起飞。到香港了。是啊，再也不想听见那共军攻城的炮声了。哎，你叫什么名字？富雅。你呢？梅子。哎，还有你叫什么呀？没心情告诉你。哟，怎么还怕谁拐跑了你呀？都给我闭嘴。
让人清静一会儿好吗？我又没问你，你只管清静好了。没有素养。你说什么？你才没素养呢。怎么还打架啊？来呀、啊、我们遇到不明国籍的飞机，我们的飞机被击中，大家马上做好跳伞准备。不能吧，我们可是去香港的呀。完了完了呀。报告就进来了，慌慌张张的干什么？报告，报告队长。你慢慢说。队长，五号地区一架飞机坠毁，有人跳伞。飞机坠毁，跳伞，怎么回事？有几架飞机发生了空战，一架被击落，另两架飞走了。我们发现被击落的飞机，有跳伞人员降落在五号地区。有几个人？没看清楚，人数不详。快，马上集合队伍，向五号地区集结。一定要找到跳伞人员，活要见人，死要见尸，看看他们是什么人。是，马上向野战军纵队总部发报。好，快走。树林就是这么高。
好，拿去吧，发出去吧。是啊，咱们一定要逐步加紧。这口上，这是近身的。好，你们来看啊，这儿。报告，五号地区来电。念，五号地区游击队来电，一架飞机在五号地区被击毁，有多名跳伞人员，游击队已经包围了该地区。五号地区，这就是五号地区。继续联系，了解飞机的型号。继续联系。发报，请求支援。是。